好，最近被打的人哦，哇，他真的是被打到，他直接开护盾啦。而且，基本上我的秀腾呢，会直接给你们看最新被打的地点哦，而且我会给你们看他的名字。像先看到这个就非常的酷炫炮啊！而且有一个点是，它可以放得非常的近哦，我真的觉得它这游戏真的是有点之前那种猎龙的纷争出来那种红度了哦，太帅了！哎，最近是在主打马歇尔吗？还有这期是维修 online 啊，我其实有点生气耶，不要一直维修好吗？哎呀，我今天要玩，然后又在维修维修，而且它维修是那种突然维修，然后一下子又好了的那种，那这样会变成说维修的这个频率非常的高哦，有时候玩就维修了，对，然后又突然可以玩了，是在哈喽，这点蛮生气的这样。然后我们有出征吗？小队可能要换一下哦。看起来也没多什么新角啊。我为啥这个零元呢、啊？